台服，蔡依林从巨大骷髅头中现身，超有架势。无需炒热气氛，为了这一次一连四天的加长演唱会，向来要求完美的卓琳再砸2500万，高规格打造全新的舞台设计，包括服装以及动画特效等等，全新的视觉效果让人看了目不转睛。还跟男舞者性感热舞，甚至有借位接吻桥段，让全场少女粉丝看了超嗨。曲风一转，用抒情歌和因为性别角色问题遭受霸凌轻生的玫瑰少年叶永志的故事，来呼吁大家关怀性别平权议题，多一份包容心，先认同你自己，也许你真的不一样，但是那又怎样。九令语带哽咽地说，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个体，盼望大家能打开心房，不一样又怎样。记者董佑俊、蔡明娟、森区小组台北报道。